连日大雨伤及蔬菜，彰化埔盐菜农叫苦连天，即将收成的高丽菜几乎烂光光。另外苦瓜、南瓜也不堪雨水摧残，裂果严重。接着又出大太阳，救都救不回。六分地的高丽菜田让人惨不忍睹，所有的高丽菜几乎全烂了。这都没好了，这都烂掉了。不止泛黄，还烂到软软黑黑的。原本就快收成的高丽菜成了这副模样，农民看在眼里，痛在心里。那无即卖介绍哦，收了差不多40万，啊，假算哦，大家拢想腾腾咯，无多人采收咯。连日的大雨，苦瓜也受害，挂在藤上的果实裂果、水伤，用刀子一割，里面已经烂掉了。被雨水打落的苦瓜也不少，掉落满地，早已坏了。农民试着采收一些还可以吃的，拢会瘪瘪开啊，拢会烂烂的，落落落高高啊。我即卖心情哦，那苦瓜咧，参这苦瓜同款就对了。来到南瓜田，农民拨开瓜藤，里面的南瓜叶已经烂到坑坑洞洞的，要不然就是裂果裂到开口笑。哦吼吼，啊，拢无多收成哦，拢烂了了呀，拢无多收成啦，种不来哦，种不来安尼啦。大雨过后又放晴，农民说最怕这样子，农损只会更严重。老天不赏脸，心血全没了，他们也只能无语问苍天。新唐亚太电视综合报道。